欢唱、拍球、击掌、转弯、下楼、撒花、挥手、互动、欢快、明亮、青春激扬、元气满满。贝雷帽的造型像极了《疯狂动物城》里蹦蹦跳跳的小兔子，活泼可爱，一派青春的气息。这里周深演唱 Try Everything 的样子，从教室座位起身，走出教室，融入同学之中，到教室口下楼，到一楼空地，丝滑顺滑般的运镜，一镜到底的拍摄，校园场景的切换，青春洋溢的同学，太像一部青春电影了。而周深一路下楼梯高强度唱跳，还保持高水准稳定的声乐水平，更是彰显了其实力。元气满满的少年音，轻盈的咬字，灵动的歌声，贯穿了整首歌的咯咯咯的鼓点，一开口就唱出了青春的朝气，无所畏惧的锐气和自认为无所不能的豪气，也仿佛在回忆和自己的朝气蓬勃、青春洋溢的毕业季和绝不妥协的青春。而这两段歌词 I will keep on making those new mistakes, I will keep on making them every day,沉稳有力，告诉踟蹰不前的人们勇往直前，鼓励人们去尝试一切他们想尝试或者不敢尝试的事情。周深的声线和 Shakira 非常的不一样，他的英文咬字带着些许的狼藉的痕迹，唱出了不一样的狂野与热情，带着一点点墨西哥风情，甚至是巴西西语的感觉，有着浓郁的疫情风情，不知不觉就受到了鼓舞和感染，忍不住的就要跟着动起来。而那些转音、滑音，还有把气息堵在鼻腔里的一下子喷出来的处理，很有迪士尼动画片的味道。突然觉得周深非常的适合给兔猪笛配中文音的，结尾四次重复了 try everything。哦哦哦哦，一次比一次高，仿佛告诉你年轻就要勇于尝试，失败怕什么，不放弃再站起来就是了。最后结尾加入了美声的吟唱，犹如音乐剧一样。周深用他的少年音告诉青春的少年勇于尝试，敢于试错。有人问为什么不论年龄的大小都喜欢听周深的歌曲，有人说那是因为周深那强烈的共情能力，觉得除了他的实力、技巧和共情能力之外，也许更是因为他经历了世间各种情感，却永远保持热情和希望，用俯瞰的视角歌颂和抚慰人间。年轻人在他的歌声里看到坚强勇敢，年长的人在他的歌声里得到温柔和安抚，每个年龄阶段的人都能在他的歌声里找到属于自己的慰藉，这也许就是他被所有年龄段都得到喜欢的原因吧。边唱边走边跳，较远的距离远，而且还要下楼梯，演唱不仅稳定而且高水准，难怪有人怀疑他是不是真唱，他唱你听就是这么简单，但是多么的细腻。